一大早邻居菜菜送来了温暖，老家给他寄来了秋田大米，他打算请小埋和哥哥尝尝看。然而哥哥接过的瞬间，菜菜的肚子发出了震天响，一时间羞得像开水一样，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。哥哥看到这一幕，邀请他留下来吃饭，难得送了一袋秋田大米过来，而且这也是个非常好的机会。哥哥要让只知道吃垃圾食品的小埋了解到饭菜的美味，鼓足干劲拿出砂锅来煮。但小埋觉得明明去外面吃比较好，主要是他想要吃披萨。很快一桌饭菜准备完成，几乎都是蔬菜，刚好小埋又不喜欢蔬菜，他更想要的是披萨。不过一尝到大米饭瞬间愉悦起来，不愧是秋田的大米，实在是太好吃了。一大桌饭菜很快就被吃完，结果菜菜的肚子还不满足，空气在这一瞬间仿佛都静止了下来。小埋捉住机会提一点个披萨过来，然后两人一起将整个消灭完。这天哥哥参加企划会议，而小埋却对着一大堆零食陷入纠结，不知道要买什么送给哥哥比较好，于是在脑海中开启了讨论会，各有各的看法，一时间争论不休，开始打起了群架。就在各自争执不下的时候，一旁没戴风帽的小埋给出提议，选能让人打起精神的那个，然后就这样确定了下来。等到晚上哥哥回来，小埋立马把零食拿上前去。お疲れ様。ありがとう。ほら、会議に通ったんだ。小埋是万万没想到，他其实是为了安慰企划案没通过的哥哥，才费尽心思挑选零食的。因为企划案顺利通过，哥哥的兴致非常高，决定带小埋去庆祝一下。小埋也顺便邀请了菜菜一起去，几人一起来到了巴菲店，点了两份超大份的冰淇淋，好吃到小埋差点就恢复本性，好在及时反应过来，那么大一份吃完之后还感觉不够，决定每人再来一份。如此之大的胃口，吓得哥哥直打哆嗦。